我为开学做的准备。到底选哪个好梦想啊？你选了半天了，还没选好啊？你懂不懂啊？要用1学期了，当然要选好看的呀。这学期我一定要努力，努力的第一步是学习。小芬，你包的好好看呀，你可以帮我包吗？好幼稚啊！我现在在用牛皮纸包。牛皮纸？对呀。哇，你这个好成熟啊！而且我的书边上写的是妖孽只在夜里哭。好文艺啊你！哼，有什么了不起的？哼。哇，这是什么呀？紫色勾考点，黄色勾金句，绿色勾错题，这个错题本、摘抄本，然后好题本，这些东西我全部都准备好了哟。哇，你的学习一定很好吧？这学期不能玩了，以后每天我都要写日记。加油！自以为很帅的人。你啊，上课屡次违纪，影响特别严重。等你妈来了，看她怎么说。你别过来呀！我看你妈妈咋个收拾你？龙哥这孩子实在是太调皮了，已经气走好几个老师了，这性质特别严重。我们现在爱男孩的天性啊，特别是男孩子的天性嘛，男孩子调皮点好啊。送到你们学校来，不就是让你老师管教了吗？要不然我去不是一家人，不进一家门。现在老师的承受能力都这么差了吗？有什么话可说？走吧，龙龙，宝贝儿子，有什么可说的？什么烂地方？小明爸爸有一张球赛门票，那么小明得到门票的概率是多少？不好笑吗？好，我们看到下一道题，你的结果是多少呢382。不理我。让开俄罗斯方块。我俄罗斯方块啊！说了就是你，信不信我把你消除了？别跟别人说话。好你说话吗，黑马？走了，爸爸，别理他了。这种人越是较真，他就越兴奋，耍什么存在感？走！哎，好像个小孩，这么愚蠢，成熟。回来，我叫你回来。哎，你叫龙哥是吧？对啊，来过来。The next day。谁来读一下这个句子？我来。Where is the post office？ 龙哥怎么了？刘子到底聊了啥呀？小时候的逞能瞬间。你们能不能别闹了？真的很幼稚啊！你管我呀，又不是来追我呀！你再说一遍！又不是来追我呀！你给我站住！站住！洗手间外面算什么？他不是这么牛吗？我错了，不敢了，我不敢了。哇，他胆子好大，简直就是我们的英雄。你就是我的小弟，我是大哥。哦，该我上场表演了，狂热节拍。那些与众不同的人。请告诉我妈。而且你怎么不和他们一起玩啊？你不喜欢海松吗？我不喜欢和女生一起玩，我觉得女生相处起来很累。难道你不是女的？哦，而且我的偶像是梅西。哇，你也看世界杯？我没事的时候就喜欢看比赛，除了不会踢，也可以算半个球员的程度啦。这在看足球的女生太少了，你太难得了。真的是保证你呢。足球这个比赛你看了吗？我看了，实在是太精彩了，而且他一心人好好啊，是吧？我觉得 C 罗真的很厉害。用你说。男生有个世界杯的群，我们可以拉你进去看一起聊聊嘛。我我们的管理不合适啊。好吧，我懂得多。谁来当下裁判？你是否到了我的梦，让我困在你城中，冷箭已飞花满月，一架一架似相识。情愿你到了我的梦，让你我陌路相逢，无边放逐记忆里，人世间我。